玉凤，我们现在都被柯文哲的案子吸引，可是真正关键是，乌克兰这一个礼拜里边成果丰硕，他居然已经拿下了1000平方公里的土地，甚至刚才讲有一个俄罗斯的指挥官在接受俄罗斯访问的时候，居然哭出来了。他说他碰到了乌克兰的军队，真的吓死了。他说那是一个不同世代的战争。对，当这个乌克兰真的打进去俄罗斯的库斯克之后呢，现在来讲可以说是4个字，势如破竹啊！已经有76个聚落，然后呢，整个空间已经达到了1000平方公里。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俄罗斯来讲的话，他去年打了1年的战果，人家1个礼拜就处理掉。处理掉之后呢，现在来讲的话，俄罗斯来讲的话，是不是要跟泽伦斯基来讨论？因为这个东西来说，恐怕这个仗是打不下去了，因为库斯克在这个地方旁边也是俄罗斯的领土，但是旁边官方已经告诉大家赶快走吧。为什么要撤离？因为库斯克那时候被坦克车杀进去之后呢，来不及走了，很多的居民都怨声载道。但现在来讲的话，你旁边的州也叫你走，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这个仗打不下去了，我必须要再把空间拉大，不拉大的话，恐怕马上的话，这个战争的话就会干扰到其他的平民。所以你说已经不是在库斯克了，已经从整个库斯克蔓延出去了。对，蔓延出去。然后更可怕的一件事情是，库斯克里面有一个重要的一个军事要地，叫做苏贾。苏贾这个地方已经被乌克兰的军队给占领。乌克兰的军队占领之后呢，你说这个就是那个最重要的天然气场。对，在这个地方天然气场，这个苏贾这个地方呢，如果你再把风暴之影开了绿灯，告诉大家一件事情，说我可不可以在俄罗斯的土地发射西方的武器攻击俄罗斯？如果这个东西是可以的话，代表什么意思？风暴之影，你不要增程哦，你一般的就是100迈，100公里，100英里，100英里大概是160公里。那160公里的话，那你这个范围是不是到处都可以去打？你整个俄罗斯已经进入到了战争的一个阴影里面了，都在射程范围内，都在射程范围内。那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说，俄罗斯已经进入到了战争的一个阴影里面了，都在射程范围内，都在射程范围内。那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说，现在来讲，俄罗斯到底还打不打得进去？最近出现了一件事情，因为库斯克已经被乌克兰打进去，乌克兰打进去之后呢，这个记者是他们官方媒体的记者，去做了一个 stay， 告诉大家不用担心，我们俄罗斯军队呢已经到了这个地方，然后呢要从这边开始反攻库斯克。他竟然在军营的外面做了一个 stay， 然后呢马上海马斯就把他打烂了。这个画面讲完之后呢，不到1个小时，这个他后面的军营被炸了，后面的军营就被炸了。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俄罗斯真的是一团乱啊！如果你真的要反击的话，恐怕没有办法那么快有办法有这个活力。所以俄乌战争出现了微妙变化了。微妙变化，现在来讲的话，乌克兰来说的话，真的是势如破竹啊！现在看哪里打哪里。乌克兰来讲的话，其实慢慢挺进，慢慢挺进。普丁应该是错了一弹。所以本来以为我是游击战，我打带跑只是袭扰破坏。就没有想到他现在已经稳住库斯科。对，现在来讲，在库斯科来讲，他已经所有的东西已经76个聚落，这是聚落下去之后呢，以此为中心继续的扩散，要打到更深入的俄罗斯这个领土。好，昨天我们还认为说，今天乌克兰的部队1000个人进去到了库斯克，库斯克只是小打小闹，只是袭扰破坏，打完了以后打带跑就好了，因为以乌克兰的军力，以乌克兰的人力，他是不可能在俄罗斯占领任何土地的。就今天状况完全不一样。昨天不是1000人吗？对，今天变2000人了。今天不但1000人变2000人，而且周边的利佩斯克、别尔哥罗德全部进行大规模轰炸。那我们讲说，你只有在乌东的背后吗？没有，竟然南边的克里米亚还有赫尔松都传出爆炸声了。而且1941年以来，俄罗斯第一次本土被入侵，这个普丁当然非常生气啊，他说这重大挑衅。他当然知道，普丁生气了。对，他当然知道这不是乌克兰对他的挑衅这是美国跟乌克兰对他的挑衅。美国对，为什么？你说这是美国干的？而且我跟你讲，为什么最近一段时间呢？乌克兰的军队好像如有神助。为什么？因为美国给他开绿灯了嘛。你要的武器我本来就已经给你 ，F16我也给你啊，你要这个海马斯我也给你啊，你要 ATACMS 陆军导弹系统我也给你啊。可是问题是，美国过去都说你不要打到俄罗斯的本土。他现在呢？他现在的态度就是，反正呢，这是乌克兰自己决定的，我们给乌克兰方面自己去决定他们要攻击的目标。所以简单的就是美国开绿灯嘛。那你现在美国开绿灯的话，那乌克兰客气什么？我当然就直接开打了。而且我听了以后吓死的是，如果我的海马斯可以就是飞越俄乌边境，对，如果我的 ATACM 可以打到了俄罗斯的本土，是。那 F16呢？对 ，F16是不是可以飞进去？当然可以飞进去。所以我就跟你讲，美国开绿灯，所以普丁当然知道这个背后来说是乌克兰跟美国2个对我的挑衅。好，那乌克兰现在呢？我就跟你讲，
乌克兰的战法或许会让普丁更加的摸不着头绪。怎么样摸不着头绪？为什么呢？好，一个时间来说，库斯科打进来，哎，照理说你好像你不可能打库斯科，小打小闹，你人越来越多，而且你不止人越来越多，宝姐，他这时候呢还故意轰炸，包括说别尔哥罗德，然后包括利斯佩克这个利佩兹克这个地方，他们的空军基地还有很多地方发生爆炸，哎，这在库斯科旁边，难道你要打进去吗？对。但是问题是你又有另外一边，宝姐。赫尔松也发生了这个攻击，另外一个克里米亚也发生攻击。哎，到底是你是要打库斯克，还是你真正的主力部队要进入克里米亚？这个让俄罗斯摸不着头绪，所以他认为说，哎，你到底现在是打法是怎么样？你不只是五路干扰我，而且你还有迷踪战法。所以呢，现在的这个泽伦斯基就开始讲，他讲话不一样了。泽伦斯基说什么？哎，俄罗斯把这个战争呢载进我们的领土，现在我们应该感受一下他们自己到底干了什么。所以呢，现在这个所谓连泽伦斯基说话都变得比较昂虾、比较短虾，所以看起来的话，这个战争呢，有可能会在最近一段时间会出现一个逆转的情形，也不一定。好，是刚刚讲是，昨天我们讲到这些乌克兰的部队、地面部队已经进到了库斯克。库斯克以后，你想说那个只是在这个做一个所谓的袭扰，对，没有想到今天更重要的是，刚刚讲到。你今天是打到了利佩斯克，利佩斯克是一个俄罗斯非常重要的空军基地。还有刚刚讲的，你打到别尔哥罗德，别尔哥罗德我们讲的，你不管要打哈尔科夫，或者你要打顿巴斯地方，别尔哥罗德都是非常重要的后勤基地，因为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交通要冲。就没有想到，现在你的空军基地、你的交通要冲都已经在乌克兰的射程范围内。对，没错。好，宝姐，事实上这个利斯佩克这个地方，利佩斯克这个地方，宝姐，那它距离边境有330公里，所以你要说呢，哎，到底是什么东西去袭扰它？因为第一个时间你可以看到，现在就是利佩兹克他们目前为止所有空军基地在那边燃烧的一个状况，被炸烂了。对，火药库发生爆炸，那甚至呢，他们晚上的时候就这个整个夜空了都响起了这个爆炸声音。那为什么这样？宝姐，这个地方是他们非常重要的一个空军基地，这里面有什么？有苏34。有苏25，然后苏57，还有米格29，就在这边。这等于是非常，这个等于是简单来说，它是用来攻击乌克兰前线一个非常重要的空军基地。虽然它现在也被人家袭扰了，而且它距离莫斯科也蛮近的哦，所以等于是说，它打到这个地方，不只是我要打掉你的后面的这个空防的这个部分，我还靠近莫斯科哦，所以对你来讲的话，当然形成一个非常巨大的这个压力啊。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嘛，你看五角大厦已经开绿灯，对，这是他们的那个五角大厦的说明书里面讲得非常清楚嘛。他说，乌克兰当然可以使用海马式和 ATACMS 的战术飞弹或任何供应武器攻击俄罗斯库斯克地区在内的任何一个俄军目标嘛。可他以前不是讲吗？我给你的武器，你千万不可以飞越俄乌边境吗？而且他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叫你冲啊啦！冲啊啦！叫你冲啊！就是这个是怎样？可怕！这个跟着之前的这个俄罗斯的官方去跟伊朗说，你冲吧。给你武器你就冲吧，你要打什么打什么。现在是美国叫你冲啊，往前冲就对了。所以现在显然，乌克兰应该会展开去年没有展开的夏季大反攻，今年搞不好真的会展开所谓的夏季的大反攻。好，那于是他们就开始策划了一个动作，他们呢召集了约莫1000多人哦，他们就沿着这个138的公路呢开始往前推进。那目前一直因为在乌克兰境内，他们都 OK。138公路，然后就打进去了这个苏甲这个地方。就苏甲为什么打进去非常非常重要呢？因为苏甲是当地非常重要的一个所谓天然气的这个公司，天然气的这个所谓厂在这个地方，所以他们打进去后，他们吓了一跳。吓了一跳之后，宝杰让他们做什么动作吗？他们就开始埋伏在这附近。他们想说你们会有大量的部队来，就没想到，他们就在埋伏的时候把你们陆陆续续干掉。干掉之后呢，我再继续往前推进到库斯克。所以用这样的方式，而且他们在中间，你知道。俄罗斯不是没有准备，俄罗斯在这个地方有非常多的碉堡，非常多的这个所谓据点，就没有他们也是一开始就先把你们2个据点端掉之后，你目前为止任何部队都已经没有了，没有了之后呢，他们现在就变成一个后防空虚的一个局面了。所以我最近就奇怪，为什么车臣部队会跑那么快？原来我在苏甲这个地方围点打援，你任何援助的部队我就把你干掉，干掉了你快速往前冲，对，打的整个车臣部队还有这边的守卫军完全措手不及。对，为什么？因为他们一开始的时候先把你围住，围住之后还假装撤退，撤退之后呢有非常多无人机过来，你要来支援的时候，我就把你的这个坦克车把你炸掉。所以等于是他们现在战法是获得成功，而且现在更恐怖是什么呢？他们现在乌克兰的目标是要继续往库斯克北边前进，他们要占领当地一个非常重要的核能发电厂。
占领核能发还要往前对，走。为什么？因为核能发电厂当地有非常多，他们传言说是可能俄罗斯的武器都在那里面，对他们现在占领这个地方，所以呢，事实上现在，所以我才说，对，为什么对普丁来说，那我到底要不要支援？现在普丁呢，他现在没办法，他现在只要从前线，听说他要调1万名的官兵回来，但是问题是你要能够守得住，要大概1-2个礼拜之内才看得到，所以那你已经不知道说他们的军队能够推进到什么程度了，所以这个在北边的战事来说，让俄罗斯真的完全惊慌失措的一个局面。那我们昨天讲的，之前俄罗斯的前参谋总长格拉西莫夫被这个普丁对的这样讲的，完全哑口，也不知道该怎么办。那今天要证明说，我们现在已经阻挡了乌克兰的攻势，我们已经做了一些反击。导播，我们看画面，他现在这个反击不讲还好，他现在把这个画面公布出来，在俄罗斯境内反而引起了轩然大波，因为你现在讲这些战场在哪里？这些战场就在俄罗斯。你现在发动这么多的攻击，你现在发动这么多的这个部队在乌克兰在俄罗斯境内，那不代表现在乌克兰已经深入敌境了吗？没错，格拉西莫夫呢虽然被普丁定，但就是说，没有，我们已经把那个敌人都退却了，他们都已经回去了。你看，我们国防部就公布一些影片给大家看，就公布影片，那他们就说，我们炸掉，你看他们炸掉他们的这个坦克车啦，然后炸掉他们的这个相关的装甲武器。可是宝姐，这个位置在哪里？在苏贾镇这个地方，已经是在这个俄罗斯境内打进来了，所以显见你公布这个照片，证实他们是真的打进来了，而且你没有防住，他们已经在我们的国土里面了。你说俄罗斯人吓死了？你说在边境已经把它推却，没有啊，他们已经打进来了。然后他们紧接着公布另外一个画面，就说你看我们这个抓到了乌克兰的这个坦克车，一个一个都能摧毁。就没想到宝姐他们后来显示是什么呢？因为这2辆坦克车是 T62的俄罗斯坦克，所以这个影片呢是乌克兰的影片，他们还误用了乌克兰的影片，所以显见他们这些影片到底是真还是假都不知道。而且你知道，事实上现在证实一件事是，俄罗斯的官方证实一件事是，乌克兰真的打到俄罗斯的境内了。而且你可以看到了，乌克兰的这个进攻对是已经有准备的。是的，他们在进攻的时候，刚刚讲已经投入，刚刚讲的，我不是有1000个人进去吗？对，我有1000个部队，然后呢，每一个人我刚好配备1000架无人机。对，没错。他们一开始的时候，你看，我们就讲嘛，他们1000个人，然后配备1架无人机，所以有1000架，然后有这个4个旅，还有一个炮兵的协同部队一起作战，然后紧接下来又有后备部队。那因为当时的前面来说，他们端掉2个据点，对，一个据点都有大概约莫3个团，还有2个营左右的兵力，所以他们等于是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是用优势兵力端掉一个，然后再端掉一个之后，然后再往前进这样一个方式。那当然，俄罗斯只能穿了弹啦。所以你看，目前为止来说，你看这个车臣的这个指挥官，我们不是说他们前线有车臣指挥官吗？他说什么？我们有在前线啊，但是敌人呢太奸诈，我们无能为力。也就是说，他被骗了，被骗了之后无能为力，他只能够往后跑，因为这个他们重要的防线已经被突破了。所以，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啊，乌克兰可能会支援越来越多部队。既然打进去的话，那当然就越来越多部队往前进啊。所以这个前进的步伐有可能在未来几天还会继续往前推进的一个状况。而且我刚刚看了一个资料，我还讲的，我才知道无人机现在的运用有多么重要。刚刚讲1000个人部队进去，我觉得没什么了不起。1000个人派了1000个无人机，代表每一个人都可以控制1架无人机。无人机进去了以后，你的战场管理、你的征收，我们讲攻防收紧间，你的尖兵、你的这个所谓的征收，对，完全都由无人机来负责了。所以宝姐，为什么这次乌克兰能够突袭那么顺利？或许他们也在实验一种新的战术，就是大量的无人机跟大量的这个地面部队，用这样来协同作战的方式，看能怎么样来打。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作战，我们觉得也值得大家来好好参考。另外就是格拉西莫夫，那事实上现在俄罗斯媒体已经开始有人指责格拉西莫夫在搞什么？对，为什么？因为他是说，之前就已经有给你情报啊，就说，好像有人在这个俄罗斯的乌克兰边境集结啊，但是格拉西莫夫不以为意，没有关系，这个小打小闹不可能会怎么样，就被他就进来了。就进来的话，目前怎么办？现在库斯科的民众，他们现在就开始有很多画面，你看。库斯科的民众开始，你看他们的俄罗斯的兵团被人家这个歼灭之后呢，熊熊火焰就这样拍出来。对，库斯科，那还有很多民众现在准备要离开，然后这个当地来说很多加油站都已经挤满了人，大家都想要离开这个战火的这个地方，就没有搞到最后，真的证实什么？乌克兰军队真的打进来，而且现在让俄罗斯最头痛的是，到底你的目标是库斯科，还是你的目标是南边的克里米亚？这个普丁大概也没办法摸清楚。好，宇轩。我们这边讲说，
现在整个1000个部队进到了库斯克，进到库斯克以后占领了350平方公里，而且刚刚讲到它的速度非常的快。本来以为说你只是乌东地区，你要把乌东地区库斯克这个地方的交通要重镇，你的后勤资源把你给驱逐掉。可是没有想到，今天出来的消息是，我半夜夜袭赫尔松，甚至原来承受压力最大，居然在克里米亚，而且克里米亚的这边的SAM-300、SAM-400的防空飞弹群几乎都被消灭了。不止如此，他们的所谓的飞机的机队已经有2/3跑掉，更不用讲。这里的黑海部队已经名存实亡。宝来哥，你如果把所有的战况拆开来看，你就搞不清楚说乌克兰它到底真正的标的是什么，到底是要往库斯克内部去深入，还是要去打克里米亚？其实这是一招我们讲象棋里面最绝的，叫做将军抽车。将军抽车。我请问一下，打库斯克真正目标，请问一下到底是库斯克还是别的地方？不是哦，因为当他今天在22的这个机步旅呢冲到库斯克之后，他在下一步他可以去占领什么？他的电厂。当他占领他的电厂之后，他可以长期作为一个基地，而离库斯克最近的，宝德哥被这个字压住，你知道是什么吗？莫斯科。对嘛，所以这才真的重点。当他打到库斯克，如果他发动全面占领的话，莫斯科这边会为之震撼，等于说普丁绝对会瑟瑟发抖了。对，所以你仔细看，为什么那时候普丁呢非常的生气，甚至敲桌子，因为威胁到他本人了嘛。对，这才是最重要的原因嘛。再来。库斯克他前进的是什么？22的是我们讲机步旅，但你以为只有22机步旅？不是，宝德哥，你知道它是什么吗？它是整个旅倾巢而出，所以很多专家在看说这个太异常了，因为你等于是把整个旅的兵力、对重装、全部的火力 all in 到库斯克地方，不寻常嘛？你 all in 在这边，而且后方还有没有其他部队？有哦，包括72旅以及80旅。这些3个部队都在后面带兵而动，所以昨天大家以为说你只是袭扰破坏，你只是小打小闹，因为以乌克兰我们在讲，你的那个人力，包括你的部队，你是不可能长期在俄罗斯占领的。结果他还是派了大量的军援进来了。对，所以这叫什么将军？我跟谁将军？我跟普丁将军说，你要不要来顾库斯克？你如果不顾库斯克的话，我可能600里长驱直入，就直接可以打到莫斯科郊外。所以与此同时，各位，你如果只看这个的话，你会想说，难不成他们真的要血刃普丁吗？当然不是，这个叫将军。那抽车是哪里？抽车就在于克里米亚以及赫尔松这个地方，因为我们讲克里米亚很危险了。当然，因为克里米亚，你知道它有什么重点吗？以前为什么它可以维持它的铜墙铁壁？第一，它有黑海舰队做保护；再来，它有SAM-400；再来，它有最庞大的，我们讲高达300架的空军，全部都位在那边。但请问一下，宝杰哥，现在还有没了吗？对吗？你各位，你仔细看哦，克里米亚现在全面被轰炸，包括弹药库，包括它的机场。我们就讲，第一，他们现在透过说，包括什么海王星飞弹，包括所谓的无人机，全面轰炸。各位，你仔细看那个画面，弹药库被炸的全部都是一塌糊涂。这都是克里米亚，对，这么惨。对，那这时候有个问题来了，以前为什么海王星飞弹打不进去？以前为什么没有办法无人机长驱直入？因为以前克里米亚有非常我们讲的优秀的空防，包括SAM-400系统、SAM-300系统。布置的很严密嘛，而且这里我才知道，原来这里有这么多的空军基地。对，那现在就说，你现在才知道乌克兰的大目标是什么？为什么他一直要派一些无人机，派一些自杀无人潜艇前去不断的骚扰，包括贝尔贝克的这次机场都遭到轰炸？理由很简单，他就是要把你周围的我们讲的原本的防卫设备一道慢慢卸下来，卸下来之后，你防空设备也没了。对，然后呢，你的黑海舰队，请问一下各位，现在还有吗？不见了，名存实亡嘛。他本来在这个地方是非常，他的塞凡港是非常重要的黑海舰队的基地，现在糟跟他不会嘞，糟糕，他不会只有一个理由。如果说我待在这边是安全的，我当然会待；如果我待在这边是危险的，我当然赶快拔腿就跑嘛。因为现在他们最可怕的是什么？克里米亚，因为它是一个孤岛。孤岛，我们讲在战争里面的形态来讲最好打，你知道为什么吗？它连外后勤补给非常薄弱，而且只有一条道路，只有一条铁路，易攻难守。对，所以原本他们最重要的依靠呢，就是这个塞凡港的我们讲黑海舰队。但当黑海舰队这边呢，已经没有办法再防卫，当面对领空来的我们讲来犯呢，他没有办法再防守的时候，克里米亚就变成了乌克兰唾手可得之物，这才是他真正想要占领的原因嘛。难怪泽伦斯基现在志得意满讲，我要让普丁尝尝战争的滋味。对，所以你仔细看哦，他不只是打克里米亚而已，他甚至我们讲了，他后方呢，我们讲俄罗斯的境内都遭到轰击。为什么？因为俄罗斯的境内，他透过去打你后方的援助，他最主要目标是什么？因为你看啊，比如说这边SAM-400先遭到轰炸，甚至是我们讲了，他们讲参谋部算说，目前他整个飞机呢已经损失了363架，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他根本不能再承受额外的损失。所以你知道他做什么动作吗？他直接把克里米亚这边黑海舰队附近的空军基地撤了2/3的飞机，
这2/3，等于是战力保存嘛，因为它原本大概260架，然后结果现在缩到不到90架。对那当然有些是被乌克兰的，因为我们讲摧毁掉，但大部分是他们直接调回国内。而且他说他现在有很多的机场一架飞机都没了。对，它其中有2到3个，其中有2个机场完全是空的了，等于说他们只集中在我们讲可以保存的地方。宝德哥，你知道为什么说它这边会完全是空的吗？我守不住，我干嘛放在这边啊？你等下无人机来又把我炸掉，我又守不住你，我的机枪又打不到你，我又没有防空设备啊！我不是变成如果放在这2个机场变成什么？变成你的这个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的火把吗？变成你风暴自己的火把吗？我怎么可能摆在这边？而且我如果摆在那边，剩下可以防卫的防卫也不强，所以大部分的都撤回去。再来有一个至关重要的东西是什么？F16来了，请问一下，如果 F16来，第一个你空优也没了，对不对？我 AN120随便就把你空中目标打掉。再来，你如果停在那边，地面部队我也可以对你清剿，所以对他来讲，我根本得不偿失嘛。与其在这边跟你硬碰硬，我不如呢赶快让干回家去，把我的重要的飞机呢先撤回去保存。而且导播，我们现在看到接下来的画面，这个东西是非常精准，这个非常精彩，是你简直是由美国特种部队向美国海豹部队进行夜袭，在整个漆黑的夜晚，在水面进攻赫尔松。宝德哥，我们讲战争的时候最害怕什么？就是这种漆黑、夜黑风高，有水鬼摸进来，突然间把你这边炸那边炸，完全搞不清楚。各位，这真的是夜黑风高。这是什么？这是我们讲的去攻击赫尔松，乌克兰的特种部队。所以你看到他们是趁着夜袭的时候，而且他们去打击什么？打击你的装甲师，打击你的装甲部队。所以呢，他不只是这样哦，当他潜进去之后呢，还通过轰炸、通过无人机等方式，你知道最后造成什么结果吗？包括我们的2机车，包括我们的 NTLB， 全部都遭到重创。而且最可怕的是什么？被炸完之后，然后吓死了，然后赶快晚上醒来，然后到底是谁炸我？不知道，那人摸了就走，摸了就跑。所以你要不碰到水鬼了。对，这就是追鬼嘛，是战争熊惊，你会蒙着追鬼，该多几千你嘛不在狼地对。而且更可怕的是什么？他不只是打击赫尔松这个地方，因为我再强调一次，他其实目标是克里米亚，但故意借由赫尔松这种骚扰，甚至他打到哪里境内哦。沃罗佐夫斯克空军基地，这个很难辨，这个是都跑到里面去了。他刻意去炸俄罗斯的境内，他们想说啊，没有啦，只是无人机轰炸。各位，你可以看一下那个画面，我们直接看他现场那个机场哦，爆炸画面，宝杰哥，无人机可以炸成这样子吗？当然不行。蕈状语，他说不是嘛，所以你知道是什么吗？F16来了，F16来了，F16登场了，F16直接炸给你看。所以你想想看，你如果是俄罗斯，现在多处都我们讲的战况到处四起，焦头烂额，所以变的是克里米亚恐怕想守也很难守住。好，我看刚才讲的。表面上看起来是乌克兰进行了攻击，现在已经进到了第一个进到库斯克，现在我也对克里米亚跟赫尔松进行攻击。可你说不是？像你过去，你过去也去注意国际政治，你说关键在美国，是美国开绿灯，美国帮他训练好了，美国把所有东西，美国才是背后真正的赢武者。宝哲哥，因为最近大家关心台湾的事情，这个比较没有在看哦。但我跟大家讲，你上网去查，在今年的5月30号的时候，路透社有一个独家报道。他说，美国总统当时还是拜登，还没有退选哦，他打算要对乌克兰开绿灯。在过去这2年当中，美国所提供所有的包含海马斯火箭炮等等这些武器，都有一个条件，就是你不能打到俄罗斯的境内。对，你可以把那俄罗斯在2年多前入侵乌克兰的军队赶回去。好，你打胜战啊，你保卫你国家都可以，但你不能去打乌克兰啊，对，你不能去打俄罗斯。所以呢，这个禁令是一个不成文的规定，一直都没有被解开。所以过去你看到乌克兰这怎么样，就是在这个乌东打来打去嘛。所以之前都在哈尔科夫。那宝杰哥你要知道，从哈尔科夫这个地方，5月底就传出哈尔科夫的俄军打回去，你可以使用美国的武器。宝杰，你看哈尔科夫在这里，哈尔科夫是乌克兰的东北边的这个哈尔科夫最下面地方。可是跨过了国界以后，往上走就到库斯克，这已经是俄罗斯境内了。那这个地方是哈尔科夫。那一开始5月底的时候，宝杰我要讲哦，它的逻辑是这样来的：5月底的时候，路透社讲说，开放这个乌克兰使用这个美国的武器打这个哈尔科夫，把它打回去以后，可以打到边境里面。但是他没有想打到哪里，所以就打到别尔哥罗德了。对，那现在目前不是宝杰哥，今天最新的状况是已经打进库斯克了，而且还有影片。那库斯克再往北走，当然那个莫斯科还有很远的距离。但你要知道2件事情，第一个，五角大厦。为了这件事情，今天就在几个小时之前，来，宝杰哥，你看，他开了记者会啊 ，Sabrina 他的这个新闻秘书，他接受媒体的提问，媒体再次跟他确认，所以包含美国所提供乌克兰的武器，确实可以打进俄罗斯吗？这个部分我们要做确认。结果没想到 Sabrina 回答他说 ，Yes， 我刚刚已经讲了，所有你对于拒绝入侵、反击俄罗斯的这个军事行动，美国的武器它可以打到所有它能打到的地方，所以他同意。
乌克兰可以使用美国的武器打俄罗斯，那现在确实也是打进去了。第二个，那长程武器可不可以直接打莫斯科？他说我们不希望用长程武器，所以现在除了莫斯科之外，等于全部的地方都可以打。好，那我这样我不打莫斯科，那我一直推进呢？现在是据称是1000个乌克兰的士兵就进去嘛？他讲说1000个很简单啊，这个克里姆林宫也发讯跟讲说，我们已经歼灭260个了，所以还有多少？还有740个。但问题是，现在乌克兰他不断发布影片啊，刚刚最新发布的影片，观众朋友看一下，他说我们才一推进到这个库斯克的时候。这个俄罗斯的士兵马上就投降啊！投降，整批的士兵马上讲不打，而且他们的装备你看起来有没有？就这样啊，这都是投降的。对，这个是乌克兰公布的影片，说我们一打进库斯克的时候，他们根本不反抗，所以我们开始呢要往前推了。那你今天库斯克，如果你打到库斯克那个城镇的话，是100公里。那现在目前了解到，大概已经推进，乌克兰说我们已经推进10公里了。那他要推进多少？那重点在于这里，好吧，这个从2022年的2月24号那一天，乌克兰被俄罗斯入侵，那泽伦斯基讲什么？如果是讲这个台语的话呢，反击俄罗斯攻入库斯克，外好你怎样外杠杠？因为2年前你打进来啊，对，所以宝杰哥这叫反击嘛。反击是以前是你打我，现在是我打你。以前是你跨过了国界打到乌克兰，现在呢，乌克兰要大反攻，我要跨过国界打进俄罗斯。而过去这个事情是被美国限制的，没想到就在今年的5月底，特别到6月的时候，美国政府已经完全开放你这样打。那如果是这样打的话，库斯克只是第一站。莫斯科不能打长程武器，可你慢慢往前推的话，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现在目前还不知道。好，瑞德刚刚讲是1000个乌克兰士兵刚好配备了1000个无人机，而且你现在在乌俄战场里面，刚刚讲你用的无人机，你用的 F16，你现在用的刺针飞弹、标枪飞弹，还有你今天用的这个火箭这个长程武器，不是都跟台湾一样吗？宝杰，你知道那么这几天呢，乌克兰打进去库斯克，这代表什么意义？你知道吗？代表什么？自从第2次世界大战开始到现在。俄罗斯的领土第一次被另外一个国家的正规军打进去，对耶，你知道吗？因为之前都是俄罗斯比较这个反俄罗斯的，然后亲乌克兰的这些民兵小规模的这个要洗脑破坏嘛，这是直接打进去。目前乌克兰公布有4个旅呢正规军呐，那么直接一开始的时候是搭配11架的11辆的这个坦克，还有20几辆美国跟德国那么所提供的这个装甲车嘛进去，乌克兰都没想到会那么容易得手，他没有想到，你知道吗？我讲坦白，他真的没有想到，所以现在你知道他第2次世界大战以来第一次正规军攻打进去俄罗斯之后。你知道这3、4天他得到了什么战果？得到什么？他已经乌克兰已经占领了俄罗斯350平方公里的土地。俄罗斯对普丁来讲真是奇耻大辱。为什么？这2年半以来呀，那么只有乌克兰的老百姓在逃难，对不对？对。结果没想到现在竟然有数以好几千计的这个库斯克附近的老百姓，他们在逃难。然后加油站挤爆了加油的人，然后全部在逃难。然后这个乌克兰啊，这一点我们要学乌克兰的心战中心。心战中心故意把俄罗斯几十名那个部队呢投降趴在地上，那全部作为他们的宣传的影片嘛。根本不战，我不打了，我投降。那你知道为什么不打了吗？为什么不打？因为他们的人他们的守卫军远少于乌克兰，他们知道我打不赢，我不想死，你知道？我不想死，所以我干脆投降。我底下投降，我就全部趴着。而且最可怕的事情是什么？最可怕的是没有想到那么容易得手。所以虽然俄罗斯说我们已经歼灭了1000个里面的600个，不可能啊！为什么？因为他们乌克兰还源不断一直在增援哦。这个如果在《孙子兵法》里面叫做围魏救赵。为什么？因为过去2个月以来啊，事实上他们俄罗斯一直攻打往乌克兰一直把去年几乎把去年夏季乌克兰那个反攻的那个土地几乎都被他拿走了。对，打乌东。对，所以他现在呢，直接我打你本土，打你本土以后呢，我就直接攻进去。本来以为他攻进去以后就会退，对不对？对，他没有退，他后面还源不断进去，而且现在坦克越来越多，坦克跟装甲车越来越多，然后呢，海马斯火箭弹开始丢，开始炸。我告诉各位啦，现在这场战争到这个地步，对不对？对我们台湾影响非常大。为什么呢？它的海马斯火箭弹就是美国要卖我们的嘛。然后呢，它的 F16还是比我们的 F16V 比较低阶的 F16AB 它的飞机进去了。然后紧接而来呢，他们所用的刺针飞弹、所用的标枪飞弹，都是我们跟美国买的相关的近距离的飞弹嘛，反坦克跟防空嘛，还有无人机，也战术都是一样。而我们唯一不同的地方在哪里？我们自己买，
然后呢，源源不断的，我们有的东西比他们有的更多，我们的飞弹的数目比他们更多，所以呢，我们的国防部跟参谋本部都在看乌克兰是如何使用这些武器在这个战场里面，然后他们要突袭成功。因为太轻敌，因为这个情报事实上早在几天之前呢，俄罗斯的参谋总长就拿到根本没有连普丁都没跟他回报，那没回报以后，他想说你哪敢这样打过来？就他打过来以后，发现没有抵抗，就一直往孤军深入那不断的深入了以后，他现在目标有2个，一个是天然气的中继站，就是俄罗斯要输往中欧的天然气的中继站，我如果把它拿下，那我问你嘛。你这些天然气是不是我把咽喉掐住？对。另外一个是核能发电厂，他不会把核能发电厂给炸了，但是当时你不是把扎波罗热的核能发电厂拿下来那种感觉，俄罗斯你现在知道了吗？所以事实上，我告诉各位，美国在问这个事情都装傻，我们不知道，事先不知道啊，但能不能用？可以。你知道为什么美国这样做吗？因为美国是另外一种方式的围魏救赵，不要忘了。伊朗集结大军说要打以色列，说如果美国拦截伊朗的飞弹跟攻击制造无人机，就攻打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基地。这个时候呢，如果让俄罗斯的老大哥疲于奔命然后急如若干热锅蚂蚁的话，对美国来讲一石二鸟。这时候当然故意装傻了。库斯科上次有外国的坦克开进来，是1941年纳粹德国入侵前苏联。你说纳粹之后没有了？没有这样，堂堂的俄罗斯怎么有可能出现这样的状况？他们完全没办法接受、啊，他们想都没想过。那为什么呢？因为这几天的时间点里面来说的话，乌克兰就凑集了一堆这个新兵，1000多个新兵，然后呢几辆坦克就往这个俄罗斯打过去，就被他打过去之后，宝姐，他们一打之后，没想到俄罗斯好像纸糊一样，他们就长驱直入啊！这些人是新兵，对，那长驱直入，他们2天的时间里面占领了15个城镇，然后约莫拿下350平方公里，350平方公里大概是1.3个台北市大，那不小对，所以他们完全怎么会这样子就打进去了？那打的时候，你知道打到什么程度了？打到普丁就很生气了。普丁现在马上召开这个会议啊，普丁生气了，对，重要会议之后就问啊，就诘问这个格拉西莫夫啊，说你怎么回事啊？那格拉西莫夫说什么？我们已经成功阻止乌克兰对我们边境的这个推进的这个战争。你看普丁的脸色是相当难看的，格拉西莫夫讲这个，他也知道你在胡说八道。普丁的脸色，对，所以呢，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话，对俄罗斯来讲的话，因为他前线的这个重兵他也不可能调回来，所以他现在只能够看怎么解决目前的问题嘛。对，好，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局面呢？宝杰，而且更妙的是，你刚刚看到有一些画面，对，普丁在跟大家讲话的时候，很多人等于说是用视讯的，对，那些视讯的人。每个人都立正站好，当然啦，因为为什么？吓死了！因为目前为止，这个局面怎么会出现这样的状？过去都只有我们在蹂躏乌克兰的战场，怎么现在他来蹂躏我们的国土？这个当然他不能够接受。下面那是3组人嘛？对他不能接受。好，那我讲为什么这样？因为美国已经开绿灯了。美国现在就说什么啊？我们对乌克兰的行动来说，目前为止都是由乌克兰他们自己决定。我们可能偶尔会沟通一下，那他们会不会听我们的指示或是这个建议呢？不一定会，反正就是他们自己决定。所以现在 F-16来了，然后现在这个乌克兰他也打到你的这个境内，总之呢，他现在就是要你不好过，我也不要让你好过的一个状况。好，导播，我们来看这张图，就是完全显示了这一次在2天的时间里面，我觉得占领了350平方公里，而且拿下了1.3个台北市这么大。你现在看到的这个蓝色的这个斜线，就是他这2天攻击的，说打就打进去了。对，没错。这几天来说的话，就像宝杰说的，他是召集这个1000多个，可能不是这种训练精良的兵队，反正还有这个现有在这边的坦克车，我们就打看，就被他一打之后，打进去。你看，目前为止蓝色就约莫就是他们目前占领的这个区域，占领区我就跟大家讲，约莫大概已经有1.3个台北市这么大，而且打进去来说，已经往里面渗透了超过10公里以上，甚至有的地方已经推进了15公里，所以好像如入无人之境一样。那对俄罗斯民众没办法接受嘛，因为他们不只看到只有坦克车，他们还看到人员进来，而且他们看到人员进来，还有空中还有飞机，所以也就是说，你看空中飞机低空合作，那是乌克兰的飞机啊。
所以等于是说，你看飞机也进来了，对，他们面临到非常大的这个压力。也就是说，我们前几天不是讲吗？这个以色列军队呢给你引爆，现在俄罗斯，乌克兰也是一样，我给你低空飞行，让你觉得很紧张。然后下面目前为止来说，这都是俄罗斯民众拍的画面哦。你看到处都有爆炸，这在库斯科那边的民众哦，到处都有爆炸，然后到处都有火烧车的这个状况，然后甚至还有民房这个被焚毁的这个状况。库斯科当地已经进入一个战争的状态，所以现在目前为止，他们民众都很担心说，目前到底乌克兰还会不会继续往前推进的一个状况？而且他们自己的报纸讲说，乌克兰的这个所谓的战收小组是非常有节奏、非常有规模。我这个无人机开始前进，然后呢，开始我飞机也进来，然后我开始坦克进来，对，我挡都挡不了。对，没错，他们是有一个系列这样子的这个作战的这个方式。好，那俄罗斯军方不是没有抵抗，俄罗斯军方抵抗之后没多久，宝杰，那他们做什么吗？投降。对，所以那事实上目前为止很多，你看这都是在碉堡里面的这个什么士兵啊，他们就投降。对，那甚至还有很多大批的这个士兵，他们就投，你看手都举起来了，我不要打了，我投降。那甚至还有很多这是在人家拍到一个街道上面来说，有非常多俄罗斯的民众。那乌克兰甚至还要再去这个赶快去押送这个所俄罗斯相关的这个战俘的这个状况。所以现在俄罗斯前线呢，你看这都是俄罗斯这个乌克兰俘虏的俄罗斯的军人，对，所以等于前线的俄罗斯的这个军人呢是士气相当的低落。可不是传说说在这个地方，俄罗斯布阵了什么？把这个所谓的全世界最凶狠的部队，对，车臣部队放到这里吗？而且这个车臣部队过去传言很凶狠，但是这一次真的也非常凶狠，因为什么？跑得很凶狠，跑到连俄罗斯都觉得你怎么那么厉害？我们那这个车臣领袖过去都在秀说，我们这个战斗力多强啊！这个俄罗斯必须要的时候，我们可以支援你。好，俄罗斯这一次就说，我们不要派你去前线打，你就帮我们守这个我们的边境。对，俄乌边境我就派你车臣部队来守。库斯科旁边是放的车臣部队，结果没想到，车臣一打之后，你看。他们这个乌克兰的军队如入无人之境，为什么？因为车臣的部队已经跑了。他们原本说我要这个打你，这个车臣部队看起来也不是很好惹，我想要跟你交战一下，就交战一下，没有发现敌人已经不见了。为什么？敌人已经转进了，而且他们转进的速度，为什么让乌克兰觉得很夸张？乌克兰已经是人员最少，快速在往前推进，就他跑的比你还快，他们追不上他，因为他们坐了火车走了，所以呢他们就火车走了，所以人家就这一次人家就在笑。你这个过去车臣都是说全世界最凶狠，这次变成什么？你是打卡王，你好像就是在那边到处炫耀打卡之后，然后你根本就要遇到战事的时候，你跑得比谁都还要快。所以当时国共内战的时候，《中央日报》有一个标题就是“我军转战千里，敌方追我不及”。对，现在不就跟车臣部队一样？而且车臣我转战千里，敌方追我不及，而且你是望尘莫及啊！你连看到他的这个背影都看不到，他就跑掉了。所以这等于是为什么乌克兰的军队能够长驱直入？那因为车臣的部队在前面，后面是俄罗斯的部队嘛，所以俄罗斯部队也是措手不及啊。所以他们现在只能够投降。所以现在整个前线的确是有点吃紧的这个状态。那现在谁最担心？谁最害怕？格拉西莫夫，同学们看，格拉西莫夫在讲，他虽然讲，我们现在已经挡住了这个乌克兰的这个攻击，乌克兰大概派了1000多个人进行攻击，对，你会发现他完全不敢看镜头，完全不敢看荧幕，完全不敢直视，然后你就看到普丁的脸色有够难看的。对，为什么？因为目前为止来说，我就讲。因为现在车臣部队已经跑走了，那另外一个这个俄罗斯的部队在前线士气很低落。那格拉西诺夫那边说：“哎呀，我们已经挡住他们的攻击了。”当然，普丁很生气，你到底讲真在讲假？我要听真话。好，那为什么这样说？宝杰长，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这是俄乌原本的这个边境。那目前为止，乌克兰已经往前推进了。往前推进之后，你知道，他原本他现在可能目标是要打下这个库斯科州，因为库斯科州为什么呢？打下库斯科，因为这边有非常多俄罗斯重要的这个所谓石油管线在这边。他可能要切断库斯科之后，对，你搞不好很多这个后勤的补给就会出现很大麻烦，所以现在的确。乌克兰部队的确是有可能会继续往前推进的，也就是如果我把整个库斯克拿下来了以后，刚刚讲的旁边的哈尔科夫、旁边的顿内斯克，你很多的重要的补给，你的油的补给、人员的补给、弹药的补给，都要从这边来分装。对，如果这个拿掉了以后，是你整个顿内斯克里面，所有的顿巴斯地区，对，你的后方的资源全部断线了。对，但是问题是俄罗斯目前为止很尴尬是什么？他前线乌东战场跟乌克兰军队在那边互相僵持，他也没有别的部队，所以呢，没
多狼啊。对，所以呢，格拉西诺夫他们说，哎呀，我们已经挡下。为什么普丁一副就是你到底说真的还是说假的？他也知道，目前为止真的情势不是你说的那么乐观的一个状况。你说情势居然逆转了，对那所以而且我最惊讶是美国开绿灯。对，美国当然开绿灯，所以这个为什么这几天我们不是看到说那个俄罗斯的这个他们为什么要送的武器送到伊朗去？哎，你赶快打一打啦，可以免除我在这边的压力嘛。那除了这个之外，宝杰，那现在什么？因为现在最近有非常多的画面，你看。俄罗斯的这个炼油厂、俄罗斯的机场都遭到这个轰击的这个状况，有人就说：“哎，怎么会突然这个样子？为什么？因为 F-16已经开始在作战了。”你觉得是 F-16干的？ F-16开始作战了。他之前讲说是无人机，你说不是无人机，是 F-16干的。 F-16开始作战了。那 F-16开始作战，目前有2架已经确定，已经来到乌克兰这个开始进行一个实战。那当然，俄罗斯也想抓到它在哪里，但是目前为止来说，他们可能是暂时停在北约的基地里面。那如果真的要作战的时候，就飞越这个领空，然后来到前线来进行一个作战的这个状况。好，玉凤，我们看到现在国际媒体都在报道说，现在乌克兰这样的一个动作，真的把俄罗斯给吓坏了。刚刚讲的，从1941年，也就是纳粹进军到俄罗斯以后，它的边界从来没有失守过，从来没有外国的车辆直接攻进了俄罗斯一个本土。其实我现在讲的如入无人之地，而且完全没有办法防守。接下来刚刚讲的，如果我再继续挺进，那个对普丁来讲不是非常难看吗？那为什么这么厉害？刚刚讲，原来乌克兰现在已经有一个新的作战方式，它结合空中的飞机，对，结合无人机，结合了反装甲的监视武器，再加上它的坦克车，如入无人之地。对，其实这次来讲的话，他们可以知道说，现在他们的无人机真的是使用到神鬼自如啊，他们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厉害哦。因为我们昨天谈到，就是两任的这个一台司令部的司令都讲过说，如果台海发生战争的话，要让这个地方变成了地狱景观。而所谓的地狱景观，我就是大量使用无人机、无人舰队、无人潜艇，然后呢，我来进行一个保卫攻击。没有想到，现在这样的一个战法，现在这种战术已经在乌克兰开始实验了。对，我们先来看第一个画面。你看哦，俄罗斯他派出他的攻击直升机要扫荡战场，结果呢，攻击直升机的后面竟然有乌克兰的无人机，无人机直接盯着他，攻击无人机要逃不了，然后最后直接撞在哪里？撞击他的尾翼，整个就炸了下去。炸了下去，这台攻击无人机，你觉得它像怎样？它一定是坠落，因为它是直升机，它不可能没有尾翼之后还继续攻击。但是你想想看，这个造价就差多少？对，你一个攻击直升机，你可能要几百万，你竟然一个大概几万块的一个无人机就把你给炸掉。所以无人机不但是做地面的攻击，不是做人员的攻击，不是做装甲的攻击，连你这个空中的，刚刚讲你的直升机。都是我攻击对象，对，而且这是轻轻松松的信手拈来，就是把你打掉。打掉之后呢，可以看到另外一个是攻击他俄军的 TOS-1。TOS-1 是什么？是他们的一个非常重要。他们之前告诉大家说，我的温压弹出去之后呢，人间噩梦就此开始。他们总共有6×4，24管的火箭炮，可以在90秒钟之内全部发射完毕。过去来讲，我们都觉得说这个是很可爱的人间凶器，结果一架无人机就把你给打掉了。因为当时俄罗斯血洗车臣用的就是 TOS-1，当时车臣部队也骁勇善战，我就是用 TOS-1，你们刚才讲，我用温压弹，我用大量的所谓的保护攻击，我等于是把整个血洗车臣。这个对俄罗斯来讲最重要的神兵利器，一枚的无人机就把你给炸掉了。对，当你 TOS-1告诉大家我在90秒之内可以发射24枚的温压弹，问题是你一秒反应的机会都没有。当我掌握到你的路径的时候，就打掉了。你的24枚温压弹连发射机会都没有，全部就消灭掉。好，那你除了这些空中飞的、地上跑的这些装甲步兵车之外呢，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我可不可以一个无人机追杀你一个俄罗斯的步兵？你那时候说TOS-1，那是因为你是大型机器嘛，你的质量那么大，当我锁定你就跑，这个画面真的吓死人了。当这些装甲步兵车被攻击之后呢，有一些人就逃出来，对，逃出来之后，你想想看哦，他身上可能就有一些手枪或者步枪，像这个阿兵哥，他连手枪步枪都没有，他只是一个肉体在跑。我竟然无人机可以一路追，然后最后就把你给炸死了。在过去来讲，你很想说我在战场上面，我要面对雷达外面的敌人，我要面对天空上的敌人，我竟然会有一个无人机一路跟着你平行来追逐。你想想看，俄罗斯的士兵看到这个心凉一半呢，我根本没有地方可以逃了。因为昨天乌克兰的这外交部长就曾经讲过，我们现在一年要生产300万的这个所谓的无人机，300多万的无人机，我就算一个无人机配一个俄罗斯的士兵，对我们来讲都划算。你都没想到，我今天炸你的直升机，我炸你的装甲车，现在连你一个单兵
我连单兵都不放过。这个单兵都不放过，代表说你空中飞的、地上跑的，连这个海面上面的无人舰艇，它也可以用直升机、无人机直接从空中飞击就可以把你打掉。那你说它的量，像这个画面就是这样子哦。你在海上的时候呢，你知道海上要这是海上的，对，在海上他们的俄罗斯的舰艇在海上要转向没有那么简单，但是你被无人机给锁定之后，你慢慢的一路就打下去。那就像宝杰哥讲的，如果我一年可以生产300万架。300万架代表什么概念？我一个配一个可以吧？可以。谁敢上战场啊？好，那你除了说量大之外呢？现在更可怕的是7大工业巨头全部进来乌克兰的战场里面。现在来讲，他们研发一个 Bullet 来讲的话，它可以近期就可以出场来飞翔。这个 Bullet 有多好用？而且重点是好便宜哦。过去来讲，便宜。对，我们刚才讲的 TOS One 那些火炮，还有这个直升机都非常的贵。可是呢，这个 Bullet总共一组5架，加上地面发射系统，你要不要100万一架？不用，你总共5架加地面系统只要460万。所以当你大批的分散之后呢，这个俄罗斯真的挡不住。所以乌克兰现在已经发展一个完整的无人机产业链了。对，在过去来讲，其实乌克兰的军工也是非常强，但是乌俄战争一打下去之后呢，他们全力的发展无人机。现在来说，乌克兰还有自己国造的Sokol 300可以飞多远？Sokol 300的航程竟然是3300公里耶！3300公里什么意思？就是我们之前讲的北极为什么俄罗斯有飞机会被打掉？因为那边只要飞1800，我现在可以飞到3300公里，我飞过去之后呢，竟然就可以攻击到北极。那么远的一个距离，所以对俄罗斯来讲的话，不是我现在火线战争，我后方的基地都是Sokol的一个航程。当然你飞过来，你没办法去反击它的时候，那怎么办？就算你可以看到它，你用你的防空炮火说萨姆300、萨姆400，问题是你一支萨姆400多贵啊？你去对付这个，你觉得划算吗？好，廷伟，现在乌克兰居然已经越过边界了，已经打到了库斯科的这个地方，然后这个战事会急剧升温吗？这个国际社会的所有的军事专家说，这个在战术上来讲的话，的确是可行的。为什么？因为他直接冲进去库斯克地区，然后呢，让现在目前在那里的那个车臣部队不是跑掉了吗？然后这时候俄军呢，在乌东地区的顿内茨克这些地方的这个俄军呢，他会回防。所以现在这几天已经发生了，这个军队已经在移防了，也就是说从乌东地区已经回到库斯克来防守，接下来乌克兰有更多的这个入侵到俄罗斯的部队啊，这是一个战术上的这个做法，当然是对的。但是就我的看法来讲的话，这个基本上是泽伦斯基想要寻求和平谈判。为什么要和谈了？对，要和谈。你知道，我们不是说7月的时候，这时候泽伦斯基在瑞士他们办一个和平会议吗？没有俄罗斯参加。俄罗斯不愿意参加，那这时候呢，很多国家都说，你这个谈和平会议没有俄罗斯参加，你怎么去跟他谈条件呢？所以11月他们准备谈了，然后这个泽伦斯基在前几天接受法国媒体访问的时候，就提到了说，我一定要让俄罗斯上谈判桌。那这什么意思呢？他一定要做一些动作，让俄罗斯感到痛嘛，让普丁感到痛嘛。那这是什么意思？就是直接入侵到俄罗斯的境内的领土了，也就是。所以，如果一直在这个乌克兰的境内打仗的话，那对普丁来讲，现在就是不痛不痒。可是我如果打到你的境内，刚刚讲库斯科那些人都吓坏了，我们俄罗斯的境内居然被外国人给这个入侵了。这个对普丁来讲就是天大压力了。是啊，就是你看普丁在震怒不是吗？对，震怒了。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形吗？那震怒之后呢，就是要谈条件了嘛。所以现在其实这种攻击就是为了进行下一阶段的和平谈判的一个运作的方式。所以你看到美国装傻，美国说不知道，但是事实上我把过往来讲，美国包含那个所谓的苏利文啊，他在7月的时候接受这个媒体访问的，人家就问他说，现在如果说乌克兰去攻打俄罗斯境内来用美制武器打进去的话，你愿不愿意？苏利文就讲说，如果说是为了要防守乌克兰境内的边界城市的话，他做这个动作其实是情有可原的。所以说真的，5月的时候，北约组织的秘书长已经开始讲了；6月的时候，7月美国也开始讲了，都允许乌克兰开始就等于开绿灯了，让乌克兰去怎么打俄罗斯境内了。不是，所以到底这是一个进攻的作为，还是一个防守作为？
根本就是美国说了算。是，也就是说，它这整个所有的战场规划跟战场计谋当中的一环而已。那这个一环的最大的目的是什么？逼普丁就范，逼普丁上谈判桌，这个才是真正的目的。所以，我们虽然表面上看到说，冲进去，但是问题是，泽连斯基是真的想要去占领俄罗斯领土吗？他如果想要占领的话，他怎么只派1000名部队过去而已？那就是打了就跑，打了就跑。这个目的就是骚扰战，骚扰让到普丁开始抓狂、疯狂的时候，这时候他只能乖乖上谈判桌。现在俄罗斯的防空能力完全挡不了的乌克兰之前的，不管是海马斯火箭、这个 ATACM 或者是这个无人机的攻击，你根本让这些人无入无人之地。对，无入无人地，刚刚讲的，1个月居然被端掉了15套的萨姆300、萨姆400。对，然后你根本你整个防空武器被端掉了，是端掉以后你什么都没有，对，你还要调新的货来。对，而且他现在还把这个萨姆500，他们还在验证之中，把它放在克兹大桥，因为他很怕你把克兹大桥打掉之后，我就没办法跟克里米亚连接。所以他事实上，但是呢，你知道乌克兰他也不急不徐，因为他知道这个目前为止战事呢略微往他这边倾斜。譬如说最近一段时间，我们知道在前线的沃夫昌斯克这个地方，原本呢乌克兰跟俄罗斯的军队在这边互相的这个僵持之后，结果没想到呢，乌克兰突破了之后呢，这个俄罗斯的军队就被包在附近的这个建材厂里面。就没想到，他们一直不断的突围之后，就突围不了之后，抱歉，你看最后他们就被俘虏了，公开这张照片，他们就公开的投降了。那为什么投降呢？因为原本它的建材厂的话，他们是想说跟过去亚速营守这个工厂一样，我们可以守住。可是因为乌克兰他们丢所谓的 GBU-39的 SB 这个飞弹，这个飞弹就是小型的这个飞弹，它炸进去，炸进去不断的炸之后，他们知道说完蛋了，我们会被攻进去，我们就只好投降了。所以你看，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话，这个沃夫昌斯克这个地方的俄罗斯的地面部队已经出现了略微的败相的局面。所以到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话，俄罗斯在地面上似乎是战事也开始有一点不利了。我就讲乌克兰的战略很简单，我先把你后勤都端掉之后，慢慢前线我耗你，而且我一个小局部的把你慢慢的歼灭掉。好，那其实呢，对乌克兰来说，或是对俄罗斯来说，最不幸的消息有准备要来了。因为什么？因为 F-16目前为止来说越来越多架。你知道，目前为止西方世界要给这个乌克兰的 F-16，现在根据统计已经来到116架，而且美国还会给他 AIM 的120的这个飞弹是120公里。所以接下来呢，俄罗斯的空军呢，大概完全没有办法阻挡了，包括说苏35啦、苏30都没办法阻挡，那更不用讲苏57也没办法阻挡。所以目前为止来说的话，整个这个所谓空军的这个实力来说，可能会被俄罗斯会被乌克兰完全掌握住之后，你就知道说接下来一段时间来说，空中我也掌握，然后我又有无人机攻击你，然后我又掌握了这个慢慢的路面上面也掌握优势的时候，俄罗斯自然就会陷入一个比较僵局的一个状况。所以你说最可怕的发展是 F-16如果进去 ，F-16的116架来对上了苏35，对方的苏30，对上苏57，这个时候的对决，当然台湾要高度关注，是 F-16能不能逃过上300、400的一个突袭？它对于这个苏35对苏30这么大规模的攻击，到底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战功？至关重要。没错，因为很多这个中国的飞机其实也是参考俄罗斯的这个设计嘛。你看，他们对决是这个 R77A 的这个空对空的飞弹，射程是100公里，但是 AIM 是120公里，所以大家才看看呢，120公里呢应该是可以胜出。那如果假设这个 F-16可以压制住这个俄罗斯的空军的话，那表示它的战斗力其实还是非常强的。玉凤，是我们在俄乌战场上看到的这无人机真的是越来越重要了。你看到在沃夫昌斯克这个战场上面，俄军不弱哦，俄军也是他的王牌军哦。他往前推进的时候，也是按照所有的教战总则里面，我站到了一个战略要点，然后呢，战略要点以后我布防以后我往前推进。可是没有想到，当我抢占到了一个化工厂，看我是布防的时候，居然无人机从天而降。对，无人机开始把这个 GBN 的这个飞弹一个一个打下来。我跑都跑不了。对，其实，在沃夫昌斯克那边来讲的话，俄罗斯它的是王牌部队，它也是点线面，一个一个战略，一个战略往前推进，也是往前推进啊。可是这个画面大家看到，你知道这是什么画面？这就是当你要在装甲运兵车在往前输送人员的时候呢，它竟然一辆一辆就把你给飞到这里面去，然后砰就把你给炸掉了。所以你现在不是说在过去来讲，我把这个运兵车上面铁个加盖，或者是其他地方加盖，只要你有个瞭望台，只要你有一个人员出入口，它已经可以从上面下来低飞，然后平行找到 AI 找到你哪个口，然后就进
进去就炸开了，对炸开之后你一个都跑不掉。所以我讲呢，你的坦克大军虽然非常的厉害，可是你是2D 作战，对，你碰到无人机你就完全没有办法了。对，而且呢，现在来讲，无人机可以说是3D 作战。你除了在地面上面的装甲运命车会被它炸得开花，直接冲进去，直接冲进去，所以呢，你根本就是尸骨无存。但是你想想看上面，如果对方也有柳叶刀呢？他们也有啊。可是现在来讲的话，他们的 FPV 最便宜的一台多少钱？500块美金，竟然可以在高空拦截他们的柳叶刀。俄罗斯的柳叶刀一台要5万块美金啊！它可以在空中跟你对峙，然后呢，它可以搜寻，可以找到你的飞行路径，然后呢，我就跟你对撞，大家一起死。为什么？你一台要5万块，我一台 FPV 只要500块美金，所以呢，炸完之后呢，这个残骸就拍下来给大家看。以后你的柳叶刀，你也不要想轻易的进到沃夫昌斯克，轻易的进到这些战场上面，因为你在空中飞行的时候呢，我可以找到你的飞行轨迹，对，然后呢，我就给你玉石俱焚。你说我一个500块美金的这个飞行器，我居然有 AI 的功能，我可以直接侦收到你，我可以直接在空中相撞，对，就在空中相撞，就像不像以前的神风特工队？反正呢，我就跟你炸下去，炸下去之后呢，你5万美金，我500美金，大家看谁占的便宜比较大。好，那我们刚才讲，这两天美国也通过说卖给我们2款的，一个是弹簧刀无人机，另外一个是 Altius 的这个所谓600反装甲无人机的这个系统。这2个系统我们再去了解哦。它都在俄乌战场上经过验证的，都在俄乌战场上发挥极大功能的。对，这2台无人机都是非常非常简单，而且非常非常的好用。它不用一个特别的轨道，它不用用弹射的方式，它直接放飞，然后用 iPad 就可以来进行操作，用平板就可以操作，平板就可以平常操作。然后这个弹簧刀无人机呢，总共再加上 Altius 这个600M 无人机呢，总共加起来呢，大概要花3.6亿美元，总共是116亿台币，那这个呢一台只要8万块美金，所以呢这个到底有多厉害？它只要打出去之后呢，它可以飞行20公里，然后呢它可以滞空20分钟，所以呢弹簧刀我们现在来讲的话，之前不是有人从这个淡水渔人码头砰就进来了？对，那你这个东西其实巴黎这边淡水巴黎是他们共军最有可能第一波攻击的，只要我们部署在新庄、泸州，因为距离大概就是多少？20公里，所以呢，我们只要发现，我们就可以飞射出去，因为它有这个眼睛，它去找一个城镇之后呢，它原本以为这是一个战略目标要进行攻击，结果呢，它下方要攻击的时候，45度角要杀进去的时候，发现哇，是个老弱妇人，它可以自己在拉高。它可以自己 AI 决定，它可以判断，对，它可以判断这个不是我要攻击的目标，所以它可以拉起来。但拉起来之后呢，后面还有，它可以在这附近另外去找寻，它从它的地形地貌，它可以找到这个地方是不是一个碉堡。当这些人员他在巡逻的时候有带枪支，或者是有一些火药反应的时候，他就直接把它炸下去了。所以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我要清理战场，在过去来讲，我要人员部队像俄罗斯一样。点线面一个一个往前。现在来讲，我们买的这些东西，这些 Altius， 我们就把它丢出去。丢出去之后4个小时，里面的爱都被我们清理光了。我们再往前，我们的人员就不会受到这么大的一个伤害。这2款无人机是好用的无人机，这2款无人机都是非常好用的无人机，而且呢，最厉害的是经过这2年半的俄乌战争，都已经熟练了。然后呢，把它更新之后呢，这些所有的东西。过去来讲，武器为什么大家就说，哎呀，你每次都吹得这么高？但是俄乌战争它这样，直接有一个实际的测验，10打10，对，10打10，你能不能把这个俄罗斯柳叶刀给拿掉啊？你能不能够真的是找到正确的地方，把它给杀死，不要误伤无辜？这就是最大的好处。